这局 Thompson 的中单法系飞机打出全场最高伤害，看得人赏心悦目。我们不妨一起来欣赏一下。这波野区开团，飞机身上是有羊刀还有训练刀的，同时有魔军。这版本飞机出魔军非常强，不管你是打大哥还是打酱油，出了魔军之后爆发特别高。这波是看到对面的蜘蛛直接导弹定位，不跟你玩虚的。蜘蛛被定位到了，哇！飞机顶住 BKB 硬刚，漂亮。这波后面又看到了松鼠，但是这个时候血魔下来将大刀给了这个飞机，飞机这波不太刚得住了。血魔顶住 BKB 硬敲飞机，飞机寻灵刀 CD 直接被敲死。这波是看到了松鼠，队友这波想打，虽然飞机阵亡。哇，松鼠不太刚得住了，对面血魔带盾，这波必须要撤一波了。哇，对面这个时候想打，白虎下来想留人，但是这个时候屠夫是勾中了这个白虎，这就是大哥屠夫中单飞机。切肉的时间，我的刀很锋利，给你切个漂亮的刀花。漂亮，白虎直接被干死。血魔还想打。这波是晕到了这个血魔，屠夫跃跃欲试想勾人，逆完直接被干死。哇，屠夫这个时候来了，因为飞机马上复活了，飞机复活，这波可能要打。哇，这波跟你拼呐！哇，血魔不太刚得住了，哇，血魔直接交盾。飞机直接交大，这不跟你拼呐！血魔是没有 BKB 的，飞机这个时候顶住 BKB 硬刚，哇，漂亮！视野良好，发现敌人，离我的天空远点儿。血魔被刚死，这波趁血魔阵亡，直接推一波高地。哇，屠夫直接把对面宙斯勾下来了，漂亮！宙斯直接被秒，这波还能打。后面又看到了松鼠，飞机直接砸大，哇！25级大招，25级天赋是可以这个召唤飞弹3年的。上一波团直接破掉对面一路高地，哇！这波看到了对面的蜘蛛，蜘蛛不太扛得住了。我是属于天空的，而你只能待在地面。哇，又是召唤飞弹3年呢，蜘蛛不太刚得住了，漂亮！这个魔法爆发太惊人了。飞机是有跳刀的，哇，这波直接跳扬白虎，旋转发射，给你点颜色看看。漂亮，白虎直接被秒掉。后面又看到了松鼠，松鼠这波也不太刚得住了。这波屠夫看能否勾中人。直接推对面的第2路，不跟你玩虚的。死亡先知大招推得非常快，哇！这个时候飞机直接上来了，我去！开火，来呀，狂妄的家伙！对面白虎直接被秒，脆得跟纸一样。后面屠夫是咬到对面宙斯，宙斯直接被秒。宙斯买活放大，但是大的效果一般呢。飞机的血量非常厚，3400多的血量。这波看到对面血魔，血魔身上有 BKB， 宙斯选择干后面买活的宙斯，宙斯直接被打进泉水。血魔在正面硬刚，顶住 BKB 跟屠夫硬刚，对面还想打，哇，勾过来一个血魔，非常关键。哇，血魔还是把血回上来了。这个时候飞机顶住 BKB 想硬刚血魔，看能否刚死血魔，血魔还是被刚死。这个魔法爆发很高啊，但是这波飞机非常危险，也被干死。上一波团还是破掉对面一路高地，这波是看到了对面的蜘蛛想打，飞机正在赶，不要怕。哇，飞机顶住 BKB 放大刀，干掉他们，看他们还让不让我退休。蜘蛛直接被秒，这局的蜘蛛非常狡猾，出了个灰药。屠夫又追死了后面的白虎，飞机这个时候趁势打盾。哇，这波看到后面的松鼠，松鼠直接被秒。
屠夫带盾。哇，屠夫是勾过来一个蜘蛛，非常关键。飞机直接召唤飞弹3连，有种过来！然后跳上去开 BKB 输出。对面白虎再一次被秒，哇，蜘蛛被打得不太行了。蜘蛛能刚得住吗？哦，蜘蛛身上不是辉耀，是那个火焰斗篷。导弹飞的这个飞弹是定位到了这个蜘蛛非常肉。哇，蜘蛛被扬了。飞机中了血魔大刀，哎呦，这波好像是被，刚才是被屠夫吃了一口，但是还是没有把血回上来。飞机很生气，这波直接选择买活，不跟你玩虚的。这波跟你拼呐！屠夫很肉，哇，松鼠能刚得住吗？残血的松鼠直接被烫死。这波还能打标化？蜘蛛来了，啊，这个飞机来了。关于我退休的问题就到此为止了，请别再说了，我已经退休了。蜘蛛被干死。双方打得很刺激，很激烈，战场一片混乱。哇！飞机能刚住吗？飞机没刚住，惨了，这波不太妙了，飞机买活死。哇，这波对面完成了大收割啊！这波打完，对面经济反超，血魔的经济来到了全场第一，不太妙啊！哇，屠夫直接勾下来一个蜘蛛，飞机直接跳上去开 BKB 输出。这个时候2个人都选择 TP， 哇 ，TP 回家了。这波屠夫带盾的飞机虽然踢回家了，但是屠夫还是完成了收割。对面蜘蛛阵亡，对面这个时候是少人的。哇，这个时候跳扬白虎直接被秒，漂亮！飞机正在赶，不要怕。后面又看到了松鼠这个时候非常危险。哇，还是被勾中了，漂亮，直接被屠夫烫死。对面蜘蛛买活，飞机这个时候终于赶过来了。哇，这波是看到了对面的好几个人，飞机再一次中了血魔大招。那飞机这一波应该是没有这种发挥空间了，只能看屠夫了。飞机这个时候直接砸大，哇去，3个大招放下来，对面的血魔也被干死。双方打得太激烈了这一局。哇，飞机跳扬到了宙斯还在跑。对面白虎也是选择买活，哇，松鼠也是选择买活，屠夫直接吃下飞机，躲掉一个对面的莲花弹过来的导弹。哇，飞机这个时候出来满血出来，这个时候想干，蜘蛛很肉啊，直接缩到这个基地里面去了，但是还是被勾过来干死。双方打得太乱了，哇呀，漂亮，屠夫太肉了，屠夫才交盾。对面根本没得打呀！对面仅剩一个宙斯，还有一个白虎，都是脆皮，根本挡不住己方的攻势。哇，白虎再一次阵亡，基地已经爆了。好的，谢谢大家收看。